大家好，欢迎关注这期的飞哥淘好车。作为懂车帝的二手车之冠，我们按照惯例给大家分享十万预算值得买的二手车。我身边这台16款的尊贵的思域啊，16款尊贵，当时是150,000多的指导价，18年上路，目前只行驶了35,000公里的一手车，全车只有右侧三块喷漆啊，右后门有过剐蹭，有过这种修复，其余全部都是原车漆，目前是一手车30,000多公里。150,000多的指导价，思域这款车啊，其实改变了，老百姓对日系车的一个理解。它的非常运动的外观，177匹的马力，1.5T 的发动机，地球梦啊，这款发动机，从油耗、从动力、从整个车辆的调教啊，三大件，发动机、变速箱、底盘，作为这个价位的车啊，还是比较值得我们去购买的。所以说，思域作为一款本田旗下的紧凑级别轿车，还是非常保值的。目前这台车啊，市场价格基本上在90,000多。将近100,000啊，车况再好一些，将近100,000块钱能够买到一台18年的思域。所以说原车主啊还是享受到了非常好的一个保值率的。为什么保值率好，是吧，咱们要分析分析。打开发动机舱，好了，打开发动机舱，我们看到机盖原车漆，之前车主贴过这种隐形车衣啊，有残留的这种胶质，但是我们通过漆膜仪啊去点去测量，机盖是原车漆的。这台地球梦的 1.5T 的发动机，177匹的马力，所以说它要比宝马 320Li 啊，长轴的，目前宝马三系的动力也没有它强。所以说啊，平民轿跑这个评价啊，不管是从动力还是从外观上，它都担当得起。所以说思域是一台比较畅销的，一台比较被老百姓喜欢的一台家用的轿车，价格不贵啊，145,000，谁都买得起，对吧？177匹，这台尊贵是高配的啊，不是低配，低配叫豪华，豪华是原车的织物座椅，尊贵不是。车头排除了事故啊，介绍完了动力，我们坐到车内给大家分享一下配置和空间。好了，咱们坐进了思域车内啊，我们看到介绍一下配置，标准的紧凑级别的家用的轿车啊，2.7米左右的轴距啊，我们看前排空间还是比较充裕的，我们看头部空间，比较运动的一个内饰的一个设计风格啊，真皮方向盘啊，软质的中控台，多功能方向盘啊，定速巡航，这都没有问题啊。自动大灯、全车雷达、ESP 啊，包括说四门电动啊、自动的这种升降玻璃，电动调节的后视镜啊，包括说 A 柱的这种喇叭，这是尊贵的车型上才有的啊。一键启动、一键进入，节能模式、自动启停、电子手刹，这是一台 CVT 的变速箱，既考虑了家用使用的这种平顺性啊，本田的 CVT 匹配上这台177匹的，发动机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我们开过2-3天这台车啊，从底盘、从整个动力回馈、原车的屏幕、倒车影像、自动空调、主副驾驶、膝部 AC 柱的气囊，所以说从被动安全配置层面啊，给的还是比较厚道。整个车内的这种做工啊、材质啊，用的还是比较良心的。所以说，思域可以算得上是一台好车，在家用层面里啊，它绝对算是100,000预算我们能够值得去买的一台车。坐到后排，分享一下后排空间。由于思域的后排，是比较运动的这种溜背式的这种设计啊，所以说后排空间会舍弃掉一部分。那么我们看啊，膝部空间两拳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中央扶手放平之后，后排坐两个乘客还是一点都不嫌挤的啊。而且啊，整个坐垫的这种角度啊、设计啊，还是比较舒适的。后排头枕可以进行高低调节。大家要知道啊，买思域这种比较保值的车型，我们最在乎的是什么？由于日系车的特点啊，这台思域18年上路，如果说跑了100,000公里，跟我们只跑了3-4万公里，它是不是很明显的啊？这是我们没有记录，如果说调过表之后我们去试车，它不是很明显，它不是很明显。所以说啊，买这种车一定要确保真实公里数。确保真实公里数的方法有很多，第一，查记录、看磨损、读变速箱。所以说啊，只要我们确定好这辆车的一个公里数，如果说公里数很少，那么这台车作为一台很保值的车型我们去选择的话啊，还是比较值得买的。因为日系车在公里数上体现车况并不是很明显，所以说我们要学会去判定这台车的公里数，好吧？想了解更多的车型车价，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，关注飞哥淘好车，欢迎大家给我们留言提问私信，谢谢大家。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大飞淘车记，给我们留言提问，我们会不定期的给大家集中的回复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